大家好，欢迎收听大纪元新闻，请听大纪元记者林存新、洛亚的采访报道。传播封城消息者被刑拘，北京疫情防控风声鹤唳。奥密克戎疫情在北京传播，官方高调处罚在微信群里传播封城、瞒报行程等消息的民众。北京法律界人士认为，此举缺乏法律依据，更说明此轮疫情令北京当局高度不安。4月28日，北京市疾控中心副主任庞星火称，4月27日15时至28日15时，北京市新增本土病毒感染者56例，其中确诊病例53例，无症状感染者3例，多人为学生，多人设婚宴。病例的分布情况为：房山区20例，朝阳区14例，顺义区8例，通州区6例，海淀区3例，丰台区2例，东城区1例，石景山区1例，大兴区1例。社区筛查6例，主动就诊2例，风险人员48例。自4月22日以来，北京累计报告194例感染者，涉及了12个区。由于中共习惯掩盖疫情，实际感染人数可能更多。北京新增3地为中风险地区，北京现有5个高风险区和19个中风险区。另外，5·1假期来临，北京官方发通知称，全市中小学幼儿园提前放假1天，返校时间未定。北京市公安局27日在疫情防控新闻发布会上说，该局自4月22日以来，打击各类涉疫违法犯罪行为，共受理案件40起，目前已刑事拘留4人，行政拘留48人，其中包括2人在微信中传播北京要封城的虚假消息，此2人被北京警方行政拘留。另有在通州组织多名学生的线下培训班，因为执行扫码、量体温，培训班5人核酸阳性，负责人被刑事立案调查。北京法学博士陈先生28日告诉大纪元，由于北京作为全国政治中心的地位，决定了他不允许民间任何个人擅自提前传播此信息，即便官方内部可能正在讨论封城相关话题，北京官方以及中共最高层肯定更为敏感，更是不能容忍散布这种被官方认定的虚假信息。回顾上海封城，上海市公安局亦在3月23日将传播上海封城的人定义为造谣者，且警方立案。但27日晚，上海官方宣布浦东半封城，4月1日全市封城至今。浦东市民郑先生4月27日告诉大纪元，老百姓都说了，现在不相信政府的话了。有了上海的经验，北京市民正在密切关注北京封控与封城的事态发展。北京市公安局还宣称，有市民在接受流调的过程中，故意隐瞒行程轨迹和接触史，导致相关点位和人员未被及时纳入管控，造成疫情传播扩散。已有3人被警方刑事立案调查。法学博士陈先生表示，隐瞒行程是否适用于故意传播传染性疾病的罪名，其实有待商榷。因为奥密克戎变异株所导致的疫情虽然传染性强，但病毒很弱，接近于流行性感冒，仅仅是因为隐瞒自己的行程就定传播传染病的罪名，有点牵强。陈先生说明，若依刑法迁移原则，即以最少量的刑罚取得最大的刑罚效果而言，对这种毒性较弱的阳性患者，因为隐瞒行程可能导致疫情扩散的行为，实在没有必要动用刑法的罪名。4月27日，北京市公安局还处罚了违反社区管控、执意外出的市民，称朝阳区某市民26日擅自驾车外出，到通州、大兴多个商超市场购物，拍摄视频在微信朋友圈里炫耀。该市民被警方行政拘留。陈先生说，有这样的行为就要行政拘留的话，那相当于是道德定罪了，跟中共的文革一样。他表示，官方所谓的社区管控措施，仅是地方政府行使他的行政自由裁量权，而不是依据法律，既没有考虑市民的感受，也没有考虑疾控专家的建议，都是官僚自己拍脑袋，从保无纱帽的角度，不惜一切代价控制住疫情，好像上级交差所采取的措施。陈先生说，疫情肆虐3年了，也没见全国人大制定全国统一的临时性立法，哪怕是打着紧急状态、紧急管制名义制定全国适用的立法都没看到。
北京的疫情管控措施正在调升。北京市民付女士27日告诉大纪元，管控挺严格的，非必要不让出去，必须要外出的也必须做核酸，北京去到外地的也不让进了。一应当局近期可能进一步升级风控措施，民众抢着囤粮。近日，北京主要批发市场到货量均有提升。官方宣称，北京7家主要农产品批发市场的蔬菜上市量环比增长11%。付女士住在北京新发地批发市场附近，她说，现在新发地每天到货的供应量是原来的3倍之多，说明肯定有人抢购了。北京疾控28日也要求5一假期非必要不出京，减少外出聚餐、聚集等。北京市民张女士告诉大纪元，市民现在都尽量减少出京，因为到外地得先隔离14天，返回北京。如果是从国外回来了，得先落脚到其他城市，先隔离14天，回北京再隔离14天，太浪费时间、金钱，所以现在没有人愿意出行。陈先生认为，这波疫情发生于中共中央高度敏感的时刻，态势发展想必令他们担忧。特别越来越临近20大，中共已经是高度神经过敏、高度的神经质。他说，他一定要动用全部的国家机器和暴力体系来扼杀一切在他们看来可能引起社会动荡和社会不满不安的苗头。特别是在北京，任何他们认为会危及社会安定、危及政权稳定、引发民众不满情绪总爆发的一切苗头，都要扼杀在萌芽状态中。陈先生发现，中共的危机感正在加剧。最近10几年来，中共越来越有那种末日来临的极度恐惧感和危机感，以至于他正在不惜一切代价，包括牺牲经济、牺牲民生，为的是延续政权。感谢您的收听。